贝，在公司追了这么久的业绩，最成功的一笔就是追到你。从今天起，你就是我的终身定存。以后每个月我会把薪水转成定存，让刷存折变成每个月你最开心的事。嗨，谢先生，你总爱问我喜欢你的什么，而我也总是回答不出来。我想就是你这个人，你的全部吧。感谢爸爸妈妈把嘉轩照顾得这么好，那今后我会好好对待他。希望你们能好的相处，啊，过你们以后的生活，啊，一定要好好疼嘉轩，因为他从小到大我都没有疼过他。好，你要真的好好珍惜。好。无论是发生什么事情，不管是快乐的还是难过的，我都会陪在你身边，直到生命的尽头。老婆，我爱你。